可以再加一组，可以加快速度。我让他联系你，要不？行。你给我个电话。17。因为本身我也是一名社区工作者，我们号召大家，号召志愿者，我们就踊跃报名了。居民解决一些水气电呀，组织做核酸的一些事宜。他们在全区准备，准备好了以后，我们就通知居民下来依次排队，有序排队做第2次核酸检测。你好，准备好衣服，带好身份证和小条哈，咱们下去了，准备啊。好。好，行。那你身份证来打。尽量不要咳嗽啊。中午怎么吃饭？我们估计得等做完了以后才能吃。我们 A 区大概有人口4、5千人，用时估计得6、7个小时吧。用完笔的往后传，保持距离，别扎堆，太近了。哎，行好了，往前走，行好了，往前。准备好了，先去前面排队。准备好了，先去前面排队啊。好了，没有带身份证的，把应援码准备好啊。我们的一导演的还能哎。两头包子。好，吃那个宝贝。哦，知道了。那一点都没了。263。对。号码对着一个身份证号，对着小码贴到上面。慢点，回去。别往前面来，别往这个桌来。来，拿身份证往前，别都等着。咱们好像做了东西，然后你小下，我说了。抬头啊！没事，坚持。邻居们没有做核酸检测的，现在下楼。9点结束啊！9点结束。差不多。戴手套，再来几个人。还有这玩意儿。我们黄色垃圾袋不够，咱们收垃圾。对，我们这边已经结束了。对。本着就是这种我们自助。互助互救这样的一个精神，所以说我们都是自愿来参加的，而且就是我们其他的一些业主家人们，我们的邻居们也送来了很多这些暖宝宝、酸奶啊，我们的热酸奶，哎，非常的开心，也是非常的暖心，感觉我们的付出没有白费，啊，也得到我们很多家人的一个认可，大多数的家人是对我们的工作是非常支持，也非常配合的，也希望在以后。就是咱们在共同面对疫情或者是其他困难的时候，还能够大家伙同心协力，一起来去对抗这些困难啊，克服这些困难啊。对。戴上自己的口罩。哎，漂亮！为什么先看我脸？来，是你。